台北市政府为了加快中古屋汰旧换新的速度，打算要提高建筑容积奖励的上限，来吸引建设公司的兴趣。不过有学者批评，这样的做法只会让黄金地段的房价被炒得更高，反而是最需要改建的老旧区域，因为无利可图，最后还是乏人问津。住在台北万华的陈先生，房子屋里已经有40年，期待房子改建，但建商却迟迟没给消息。以前是有人来讲过了，后来又一阵子又搁点名了。台北市万华、大同这些区域，放眼望去，不少建筑都有30年以上的屋龄，为何很难改建？原因还是出在当地产权复杂和地段问题。由于都市容积是采总量管制，借由区域的人口数和公共设施等计算出基准的容积率。尽管台北市政府对30年以上中古屋容积奖励从原本上限1.5倍提高到2倍，但事实上真正受惠的只有黄金地段的大安区和中山区等地。对这些万华、大同等区域来说，建商根本无利可图。因此再多的容积奖励都没有用。都市更新之所以破局啊或者不好，主要是因为那个协商机制所造成的困境，大家彼此不相信，地主不相信实施者。那在这个整个的权力变化过程中，大家对这个价格的认定是产生很大的疑虑。容积奖励啊，其实如果实施了之后啊，那只有那个巩固了整个高房价。其实它会提升到整个让这个房价飙涨而已。学者表示，万华等区域要达到都市更新并不难，把复杂的产权简单化，可建立不动产继承信托化机制，同时资讯必须透明，还有非政府和非营利单位所组成的专业团队，协助地主、住户和建商三方的协商，才能让老旧住宅得以更新。记者沈小青、陈昌维台北报道。